希望你能为我闪烁温柔的眼神，像星星从此让夜不再害怕黑，陪着我度过漫漫一生。我知道我是一个有梦的女子，在心里编织自己的故事，等待你说出那些美丽的句子，我的人生才真正开始。我知道爱是一个太艰深的字，只有平常一件一件往这里带，还真没发现。你这个大男人的行头啊，比女人还多。还是你故意的，要把这当成你的专属衣帽间啊？我没有那个意思。我来帮你吧。不用了，我自己就行了。这有什么关系啊？你的自卑感我没有办法帮你消除，公司的事我也帮不上忙，就连开个玩笑你也笑不起来。哦，对了，前两天我和 Daddy 去 Nancy 家提亲了，我终于见到 Nancy 的爸妈了。他们人都挺好的，只有何奶奶对我 Daddy 挺凶的。所以 Nancy 他妈反对这门亲事？你想哪儿去了？怎么可能？何奶奶说，可能是因为过去有一点不愉快的经历，让她小心翼翼。可能是之前有哪个女婿伤了他的心吧。不过他们一家人相处得可好了，尤其是 Nancy 的妹妹，挺着个大肚子还一直陪在 Nancy 身边。对了，她还开口叫 Daddy 姐夫了呢。蕾蕾，我刚想起来，我约了一个人在办公室见面，我现在得赶回去。什么人这么重要啊？就差这一点时间吗？我必须得赶回去。人家从国外赶回来，我不好意思让人家久等，我先走了啊！衣服你要不愿意帮我收拾的话，你就帮我放在箱子里面，改天我再来拿啊！拜拜。哎，菊仙。怎么回事啊？一会儿天晴，一会儿下雨的，比个女人还难伺候。还好今天没有打雷闪电。怎么每回一提起 Nancy， 俊贤就变得怪怪的？他在大学期间真的交了很多男朋友，而且一个比一个有钱。成见真那么深吗？可是刚开始的时候不会啊，什么时候变的呢？然后把他们抬上花轿送进洞房吗？蕾蕾，你不觉得你管的事儿太多了吗？不管我什么时候进去，我总看见
他的鼻头是红的，脸颊闪着泪光。贺小楠，己所不欲，勿施于人。怎么能让一个善良纯真的女孩，因为你的报复而莫名的受害呢？等你想明白，考虑清楚了，危机意识解除了，再跨出下一步，好吗？让一个成熟体贴的男人掏心掏肺，无怨无悔地守候着没有承诺、没有保证的幸福，何小楠，你在造什么孽呀？不行，我受不了了，我要停止这一切，在一切还来得及的时候，停止伤害这对无辜的妇女。号码，我觉得你有点热心过头了，你知道吗？每次咱们俩一见面，你总是跟我谈什么 Nancy， 咱们俩之间除了他没有别的话题可聊了吗？我是合着你的逻辑去推理的，以俊贤的家庭跟财产，难道不是 Nancy 心目中的 Mr. Right 吗？你这个懦夫，不行，不能再拖下去，我得弄清楚他到底有什么打算。是我弄错了。这沙发买的是样品，是不是客人试坐的时候掉的呀？为什么要骗我？那你们认识？也不算认识。为什么要骗我？为什么？
或许这样才能够真正的解脱。这是我的心意，慰劳你这两个星期以来的辛劳。还有就是特别感谢你对我爹地的悉心照料。莱莱这么纯真善良，只要杨俊贤答应一辈子好好爱她照顾她，我就不会再跟她计较，这样对每一个人都好。只是任性别往心里头去，男人有伤并不是坏事，你看这就是保护你的记号。宝宝，对不起，妈妈要停止报仇了。啊，一个人心事重重的在这里想什么？没呀，爹地。跟俊贤吵架了？宝贝啊，怎么回事啊？你看那眼睛哭得跟个小兔子似的啊。哦，我早上看到也吓一跳来着。嗯，像个小白兔。嗯，是昨天晚上看碟看太晚了。那俊贤呢？啊，他呀，他就是有个什么外国客户，然后临时找他，所以说他就去忙了。他也真是的，都是董事长了还这么糊涂。什么国外客户啊，我就从来没听他跟我提起过。爹爹，他的事你就别问我了，烦死了，反正都要洗，爹什么主。爹爹，反正我跟朋友约好了，你就先去上班吧，晚上就不陪您吃饭了。来不及了，告诉爹地，你们俩真的没事吗？啊？没事儿，我走了，爹地。人在外面，待会儿跟朋友约了喝咖啡。哦，我手机有没有在你那儿？我好像忘了拿了。是，在我床上。我晚点给你送过去吧。你在哪儿？我去给你拿吧。我晚点给你送过去。不见不散。
我该怎么办？为什么要把我扯进你们的回忆里？你们怎么可以这么对我？你们太过分了！支票，18000的利息。哎呀，司徒，这不是还没到月底吗？早给早了装心事，省得一天到晚让你们父女俩追得我满街跑，连我老婆也成天被你们骚扰。哎呦，您别生气，您别生气，给您这杯咖啡好吧？不必。哦，我没那个心情跟你喝咖啡。哎，那喝水喝水。苏董，我想问问，那房产怎么还没动静啊？你们不过出300万，我成天就为了你们这300万，接你们电话接到手软，要不干脆我把钱退还给你们，真受够了。哎呦，苏董，你误会我的意思了。是误会吗？是你不信任我吧？怕我骗了你们的钱？你要知道啊，我每天手上进进出出有多少个300万，就为了你们一个300万，浪费我多少时间，你知不知道？是是是，苏董您说的是，可我之所以这么火急火燎的急着找您，我有不得已的苦衷的。苦衷？谁没苦衷？帮你们投资还得顾到你们的苦衷，我做人会不会太辛苦了点？是是，苏董您说的是。我是想说，那个先炒房的300万，那就100万是我的，其余200万都是我跟人家借来的。借来的？嗯，我现在每个月都得还利息呢，利息可高了。世面见得不多，学习倒挺有效率的，才没几天就跟我学会拿别人的钱赚钱了。一个月要付人家多少利息啊？10万块钱呢？是10万吗？是82000吧？18000不是我帮你出了吗？幸好当初你拿20万给我，要是你拿200万给我，那你一个月光利息就能净收18万。哈哈，难怪沈万海猪蹄加盟店的招牌挂得满街都是。真有一套啊。哎，苏董，我今天来找你就是想让您帮我想想办法。怎么了？利息付不出来了是吗？嗯，这一两个月还行，拖上一年半载的。想赚快钱也行，不过得担风险。那总得试试呀，这个路是人走出来的嘛，那不是怎么知道呢？哎，这是什么路啊？股票最快。现在政府控制房价，不少钱都进了股市，这说不定行情会有大起色。股票？您是让我再加钱去炒股吧？我怕了你了。师傅领进门，修行在个人。看在你跟我老婆交情不错的份上，我可以告诉你金山银山在哪。哎，可我不陪你爬山啊。那具体我该做些什么呀？再说吧，等你拿本钱来咱们再谈细节。哎呦，苏董，我这不是就是没钱才来找您的吗？银行金库里那么多现金等着你去借，怎么会没钱呢？那我拿什么去借呀？你不是沈万海猪蹄店的老板娘吗？加盟店都开了几十家了，这点办法都没有吗？嗯，想想想想。我想想。
我约我一个朋友在这边见面。蕾蕾，你怎么了？那个朋友叫杨俊贤吗？你还要骗我骗到什么时候啊？每天装出一份单纯天真楚楚可怜的样子，你还不让我知道你已经认识俊贤了。亏了我还对你掏心掏肺的，你说你到底有什么目的？你都知道了，俊贤他告诉你的吗？是啊，我全都知道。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小南，俊贤应该也是叫你小南吧？你们早就认识了。蕾蕾，你听我说。你闭嘴，我不想听你说。我们要不要换个地方说话？怎么，你怕了？要是你心里坦荡荡的，你怕什么？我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为什么要对不起他？是对不起我爹地的真心实意，对不起我的热情付出，还是对不起你自己的良知良心和你从小受的传统道德教育？你把我跟我爹地都当做什么了？还大言不惭的说见俊贤是为了我，为了我爹地。蕾蕾，我可以发誓，我说的都是真的。我本来以为，本来想做个结束是吧？我知道啊，短信里你都写得清清楚楚的，可我就不明白了，你到底要结束什么？我和俊贤的婚礼已经被你骚扰得无疾而终了，我不明白你还要结束什么。他只知其然，不知其所以然。要是和盘托出，肯定会让他们。你说啊，蕾蕾，你怎么怪我？我都无话可说，是我错了，一开始我就错了。你现在终于承认，你是想挽回俊贤才接近我爹地的吧？你接近我爹地。对我爹地好，就是为了破坏我和俊贤的感情。你怎么这么卑鄙啊，何小楠？这一切都是你的计谋，为了就是和俊贤破镜重圆。那我爹地怎么办？我不能说，我必须忍。我一直当你是我的好姐姐，我以为你对我爹地都是真心的。即使我自己的婚礼生变，我心乱如麻，我心痛如绞，我还是强装着笑脸来筹备你的婚礼。我。你能告诉我中文里面最深刻的痛应该怎么表达吗？刻骨铭心吧。好，刻骨铭心，谢谢你，让我学会了这个让我永生难忘的成语。
真的没有想到，事情会变成今天这个地步。你为什么这么自私？你为了过去的旧爱，伤害了这么多无辜的人。就算你得到俊贤又怎么样？你会心安理得吗？夜深人静的时候，你不会感到愧疚，你不会感到懊悔，你就不怕遭到老天爷的报应吗？奶奶，我天天都在检讨我自己，跟我自己的良心在交锋。真的，这并不是我的初衷。一开始我没有想那么多，谁知道我和我爹地智商都这么低，被你玩得团团转了。对不起，你不要再说对不起了。你究竟知不知道自己犯下什么错误啊？俊贤，我，爹地，我们三个人都被你玩弄在股掌之间，你的一念之间就毁了我们三个人的人生。你说话啊，何小南。奶奶，我知道我错了，请你原谅我。你现在知道错了有什么用啊？你以为你是在唱戏啊？唱到最后说一个请原谅我，然后就可以结束所有的事情了？我知道我考虑的没有那么周全。二姐，你怎么了？没事。你干嘛这么对我二姐？你别这样。她是奶奶，她都知道了。原来你们全家人都在帮你。何小南，你也太差劲了吧！为了横刀夺案，全家人都出动了。你神经病啊！谁横刀夺爱了？夺谁的爱了？小飞，你别说了。杨俊贤啊，你们全家人处心积虑，不就是为了把杨俊贤拉回他的身边吗？我全家人？你胡说八道什么呀？杨俊贤他根本就是……行了，赶紧走。姐，你让我把话说完。你根本什么都不知道。你给我闭嘴，何小北。难道还有什么更让人震惊、更让人意外的丑事，还是不可告人的秘密？我姐不是横刀夺爱，是为了救你。小北，姐，让我把话说完。蕾蕾，你听清楚，杨俊贤为了你，为了你们家的家产，抛弃了家庭，坚决要和我姐离婚。我姐担心又要有一个无辜的女孩受到伤害，所以才想尽办法阻止你们的婚姻。何小北，这就是真相。最丑陋、最无耻、最见不得光的真相，你说够了没有？你跟俊贤离过婚的前夫前妻？是，我姐就算是为了报复，那也是有权利这么做，并且她在报复的过程中，时时刻刻都在想着你和你爸。她最担心的就是担心你重蹈她的覆辙。担心着你爱上一个不该爱的负心汉。你说够了没有？不管真相如何，都是我的错。对不起。二姐，二姐。
姐，二姐，已经曝光了，你干嘛还保护杨俊贤的形象啊？人家说你横刀夺爱，你怎么不为自己辩解？辩解有意义吗？如果雷烈知道杨俊贤是有目的才跟他在一起的，对他有什么好处？到现在你还替别人着想，你保护杨俊贤对你有什么好处？好人都让他做了，你却被大庭广众之下被人骂得狗血淋头，这是我看见了，让爸妈碰见呢？不能让爸妈知道，绝对不能让爸妈知道。怎么可能不知道？雷雷气得都快杀人了，你还能瞒多久？我不管瞒多久，反正我不允许你告诉爸妈。你再给我一点时间。我知道是因为我起的头，可是我不希望把事情闹得不可收拾的地步。我要让雷雷给我回个话，看看我怎么做才能够弥补我的过错，补偿他的伤痛。他痛你就不痛？小北，算我求求你行不行啊？行，我不说。可是现在事情败露，谎言揭穿了一半，你以为还能瞒得了多久？好了，你去哪儿？我送你。回公司。闹成这样了，你还能回去吗？我必须回去面对。亲爱的，你还好吧？杨俊贤，杨俊贤先生，你的女友玲珑找你。杨俊贤先生，别喊了，我是杨俊贤。哦，你电话，女朋友找你。谢谢。有人发短信给你。是，我知道了，一切的一切我全都知道了。你和他是前夫前妻，他为了报复接近我爸，而你为了他不敢和我结婚。蕾蕾，你听我跟你解释。解释什么？
解释你从来就没有爱过我，解释你是为了救杨家、救天下企业才出此下策。传奇不灭，天下再起，谁的传奇啊？或许他真是一个传奇。我爸的傻，我的痴，正好写成一些够后世嘲笑的传奇。蕾蕾，蕾蕾，你别这样，我没有要骗你。难怪我爸老告诉我，万一这样，万一那样，原来他早就看出你的虚情假意。只有我还爱得晕头转向，爱得听不下任何劝告。哪怕你一次又一次的闹失踪，一次又一次的不知道对我说些什么，我都从来没有怀疑过你。你怎么能这样？你怎么能对我这样，杨俊贤？我是真心想跟你结婚，我是真心想跟你在一起。你少来！就连结婚都是我先提出来的，我对我自己太有自信了，我太骄傲了，才会在爱情这件事上栽跟头。愿赌服输，我认了。可是你，你怎么能连我爹爹也扯进来呢？我没有那个意思，都是那个何小楠的。你不要再推卸责任了，否则我会认定你比何小楠还要不如。蕾蕾，你是不是遇到何小楠了？这些东西是不是都是他跟你说的？谁跟我说的有那么重要？反正事实胜于雄辩。你的丑陋简直不堪入目。我不知道你们俩究竟发生过什么，但是何小楠都是为了你才会想出这么可怕的计谋，这点你不能否认吧？这一点我无法否认。那你明明知道，为什么不去处理？我怎么没有处理啊，蕾蕾？我跟何小楠谈判了多少次，我软硬兼施，他死活都不肯放手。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我只能顺着他的意延后我们的婚礼。知道 Nancy 就是你的前妻何小楠的时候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为什么不让我跟你一起想办法呢？你知不知道你的问题就是我的问题？可是你什么都没有说，我就这么不值得你信任吗？你让我怎么说？难道你让我跟你说你爸喜欢的女人是我的前妻吗？你让我这话怎么说得出口？好，所以你就什么都不说，让我和我妈给你陪葬。只要你愿意，我杨俊贤对天发誓，我这一辈子都不会离开你。你给我闭嘴，杨俊贤！你大言不惭地把所有责任都推给何小楠。我知道你为了什么，就是他吧？你怕让人从这张椅子上拉下来，怕你天下董事长的位置不保，怕我爸撤资，让传奇陨落，天下垮台。这一切都是为了天下企业。不是你说的那样，蕾蕾。你不要再跟我说谎了，你还要骗我骗到什么时候？蕾蕾，你冷静点，你听我说好吗？我不要冷静，我怎么冷静啊？你为什么要救我？为什么要从湖里把我救出来？你为什么不让我淹死算了？蕾蕾。